花莲县政府1号早上举行了9月份升旗典礼，由县长许俊威亲自主持，期许全体同仁能够恪尽职守，发挥公务最大效率以及效能，携手同心来为县争光。花莲县政府1号早上举行9月份升旗典礼，由县长许俊威亲自主持。9月份虽然维持疫情二级警戒，县的许俊威叮咛各局处政策执行能不能松懈，同心同德贯彻始终，解决民困，给乡亲更加舒适便利的生活环境。现在表示，为了发展地方建设，花莲政府年度预算逐年调升，今年度编列将近260亿的经费，年度预算大多养了在地方税收的自有财源，期盼下半年度能够顺利通过矿石自治条例，让未来的基础建设以及社会福利如常如职推行执行。我想在这一年当中，花莲县还有非常非常多的建设在启动以及在延续或者在设计规划，无论对于我们的妇幼基地即将未来在今年年底能够完成，就是我们后面的这个品格学院，或者是在吉安乡将近也1亿多的我们的青少年这个基地在宜昌国中的对面，或者在我们的这个温水游泳池终于争取了经费开始设计规划，将近112年应该会完成。花莲县政府无论是从以前的180亿年度预算180亿，再到200亿、210亿、220亿，到现在集体呼到260亿，我想地方的财政大家都知道，我们更希望下半年能够地方的这个地方税收自有的财源，矿石税能够顺利的通过，能让我们未来的所有的建设以及各个社会福利方案才能够如常如职的进行。所以在这里，预算越来越多，我们执行的能力、执行的这个人数也越来越多，真为要谢谢大家。这么庞大的一个县政府，我们能够年年得奖，年年在评比，我们每一项都进步，这就是了不起。随后，县长许俊威亲自表扬110年度防汛抢险演习成绩优异的地方公所，包括第一名吉安乡公所，第二名凤屏乡公所，第三名凤林镇公所，第四名秀林乡公所，第五名富里乡公所，最佳进步奖左溪乡公所等等。而在防汛抢险演习当中，有效缩短汛期应变的时间，提升防灾的效率，达到救灾护民保家园的效果。记者九永欢迎报道。